配才敢说真话。我现在在承德避暑山庄，我们来尝一个当地的特色杏仁甜品——幸好遇见你。6种杏仁甜品一共是50块钱。宫廷杏仁茶。 真的很好吃，杏仁的味道跟露露杏仁露是一模一样的味道，比那个会更加香醇、更加浓一点点吧。那个口感是真的是入口即化，特别舒服。好吃。这个宫廷杏仁茶是他们的招牌，值得尝试。杏仁豆腐，杏仁豆腐本来应该是很浓的杏仁味儿嘛，它这个糖桂花的味儿太浓了，就带偏了，那个味道不对了，根本没有德和斋的好吃。杏仁清补凉。 就是露露杏仁露直接倒进去的，就是一模一样的味儿。杏仁双皮奶和黑糖杏仁酪，中规中矩的产品，吃起来也不差，但是没必要特意来吃。杏仁饼，它这个馅料的话会特别一些哈，里边是用了这个真正的这个杏仁做馅料，还挺香的，可以尝试。幸好遇见你。 游玩承德第一站，承德的特产是这个杏仁啊。那来承德的话，这家店是应该来尝试一下的。推荐大家点这个宫廷杏仁茶，是他们家的招牌产品，就是点它就可以了。